我是家庭主妇。哎，<laughs> hey, 你去错频道了。Hello，大家。Hello，大家好，我是家庭主妇。今天 <laughs> 煮么啊？今天呢，我们要煮印度炒面哦。哪里？哪里？炒一面呢？OK，拜拜，大家。看下后后料大厨准备了什么？<laughs> <好>这么多的杯杯碗碗。<laughs> 一个团队里面总是会有一些勤劳的一些懒惰的。让我们来看一看。那个，你说啊？全部人都很勤劳、啊。马上跑去捡。哪里拿出面了？看起来我们这个团队是例外哟。好，我继续切水果。这个是大边。啊、自己搭你都会呀？ 没有样快好了慢走这是慢走面呢。现到现在没电啊？那个煤气好像又没有了，好像小。爸爸哎，我看一下。煤气、哦啊嗯、真的啊？啊？那我不要管他了。阿、啊、爸，乱呀嘛，还不敢去。真的在叫我这、哦？真的啦，快不去。换几个啥？

当它从液体变成气体的时候，需要吸热，他把周围要热吸掉所以就变冷了。就变冷了。嗯，很好呀，冷冷那海赖念茶呀？啊，我听到哈。听到水煮了吗？啊，那没解释刚才为什么会冷？嗯、解释一下好听。他不讲吗？没有。嗯，是他是压缩机。<laughs>

阿哥，找一双筷子呢，铁筷子。 嗯、吃多一点呢、啊。嗯、这碗我吃。哈 <laughs> 哈大碗你吃这碗啊！来、嗯、来来来，这我没有分呀，放、嗯。我还没有拿，料给那碗？那碗还没有呀？哎呦！哎呦、哦！哎看又给自己加满满，这个这酱小碗你还不加的卡？ 看到，等下你要帮忙了，这你要帮忙到。好。o 啊？细面<麵>。没 <coughs> 有水。纯水。哦。到你细面了哎。没有细。哇、啊，关注了魏女神，那你试一下。刚试到我了。哇哇哇哇哇！细面机。 疯狂四面撞！是面 <laughs> 好可怕！哇哦，看一下哦，MagiMan，这是我们的早餐啦。素食就是这么简单。刚刚啊，录一下啊、哦，这两个人洗碗的珍贵画面。 要吵架，像我那兄弟，你们。 大家好，十三路正式成功结束喽！十四没啊？第十四路啊，真的、啊，第十四。路正式结束喽，我们这次去的努斯嘛，不是努斯吧友，叫做 p 盖 n 有一边的这个营地哦、嗯。这里旁边呢，一整排过去都是各种不同的营地哦。Sunrise Camp，o, 我们现在经过的。嗯，将来。 给一下这个营地一个分数，一下五颗星。 的什么？嗯，我讲话啊，你看哦，那个水很大，其实又很清爽。主要是哦，它的厕所其实也很多，完全就不要，几乎都没有这种要排队要等很久这样子的情况哦。洗碗的地方也 OK，蛮快的，只是有些地方没有什么灯，你只要自己带一点灯。嗯 呃，像那些苍蝇啊、什么蚊子啊，这些东西好像都很少哦。只是晚上我们第二天晚上看电影，就看那些戏的时候，管到安安就会有一些蚊子了。啊、不好意思啊？我现在在回家的路上。嗯，但是这里的海水，我觉得还是罗锅、ok ok、的海水那边会比较清澈，比较美丽。 这边的海水比较没有这么清澈啦，有点蒙蒙啦，不过 OK 啦，至少不会糟糕啦，算是可接受三颗星的范围。嗯，整个环境也不错咯，来的人也不会很乱，不会乱唱卡拉 OK，晚上还算安静，不错。早上也可以看到美美的日出。营地离那个什么？ 走过吗啊、那边有路吗？有路没？没有啊。营地离、嗯，营地离什么好讲什么？营地离海滩呢也很靠近哦，不会讲要走很远。主要是我们在第五十号的营位也很靠近厕所。 其实整体来说是很方便的，洗碗啊、上厕所啊、冲凉啊都不错喽。然后这个营地也蛮大的喽，就是有这种营位的就有五十个营位，我们是最住一个。啊，五十多。五十多啊？嗯，隔壁五十一、五十二、五十三、五十四个。五十四个营位。嗯，然后还有很大一片就是自由，嗯，自由露营区。 我怎么会走到一个奇怪里面？上来楼梯搞木？嗯，所以整体来说还是蛮好玩的。嗯，而且这次用了我们的大隧道站，感觉也很爽，全部东西都很有安全感。啊、嗯，我们直接转圆圈。对喽，搞木、哦。我们在哪里哦？我们在这埋里面。那我们一直在转圆圈。嗯，明、嗯 走出去，嗯、对我们经过过，动我很敏感，让我、哦、感觉现在。不错啊，哎，杨还有什么感想啊？三三个没有用的人，老 <laughs> 没有用啊。哎、啊，这边玩玩玩。玩 气温也算蛮凉的啦，就看你的帐篷的通风程度咯。哦，大概开一点风扇是 OK 的。最重要的是哦，它的苍蝇那些就非常少啊，没有什么苍蝇、蚊子，感觉也算是很少哦。哦，什么海蚊啊那些啊，海鱼那些，海鱼，都 OK。海水有有有几个朋友好像有几个游泳好像听到被咬了一下下一点点呐、啊。 要玩那边不可以吗？给我们下一条玩，就这样。好，就这样啦这是我们的第十四路，大家一起讲成功，一、二、三，第十四路成功。成功哇，真的是，哇，看这边有友有挑战性哎，多么，哇，老别做梦。<laughs> OK，大家，这里就是阿伦才的生活、嗯、为你带来的这个露营的、嗯啊、这个露营的特辑哦。

深情的双眼，走过十年，轻舟长晚，耳畔传来深情的呼唤。